九寨沟被誉为水景之王，童话世界、人间天堂。100多个色彩斑斓的孩子，瀑布群、雪山及原始森林融为一体，是世界顶级的自然杰作。水面犹如一面镜子，在这里分不清虚与实，能体会到鱼在云中游，鸟在水中飞。末日朗瀑布宽270米，如银河飞泻，声势浩荡，非常壮观。不得不感叹大自然的鬼斧神工，将九寨沟塑造得如此之美。